首先我们要颁发的是综艺节目奖，入围的有综艺节目奖，入围的有小明星大跟班、中天电视股份有限公司。艺术是不能勉强，尤其当中蒙拉那也痛。台湾金颂财团法人公共电视文化事业基金会。圆梦新舞台财团法人慈济传播人文置业基金会。综艺大热门三立电视股份有限公司。三年表演是让我们真的感动。生灵之王东森新媒体控股股份有限公司，量子娱乐制作股份有限公司。好哇，好紧张啊。哎呦哎呦，来了，都是我们的好朋友啊，都是大哥级的啊。综艺节目奖得奖的是，哇，森林之王，恭喜。本节目以汇集生灵万兽的概念，重新定义歌唱选秀的舞台，透过萧敬腾、林宥嘉、露露以及重量级的巨星导师，搭配高规格舞台编制及演唱会御用团队，成就最动人心弦的表演盛会。恭喜生灵之王。首先要感谢评审团肯定森林之王的节目制作，要感谢王伟忠、詹仁雄两位所领导的制作团队的努力，更要感谢萧敬腾、林宥嘉两位音乐导师，他们的合作育成了森林之王。东森新媒体ET Today 愿意投入制作这个节目，是受到王伟忠的一个感动。有一天王伟忠来看我，他说，大哥，台湾的年轻朋友已经十几年没有新的歌手出现了，东森新媒体是不是可以帮个忙？因为这个感动，我们投入了1亿元制作这个节目。因为东森新媒体 ET Today 在台湾及海外是最受年轻人使用的社群媒体，基于年轻人对我们的支持，我们应该帮助年轻人。谢谢评审给我们的得奖，我们将会更努力。谢谢大家，谢谢。首先这个节目的完成要感谢很多工作人员，其中包括了伟忠哥、詹哥还有Summer姐的经验的传承，然后再来就是节目最重要的三个灵魂人物，狮子老师老萧、树老师佑嘉，还有最美丽的花仙子露露，还有一起热血给力打拼的伙伴们，其中包括 Jail 的视觉、二马的舞美、做歌的视讯、朗哥的灯光、阿火老师带领的森林乐队、必应的硬体，还有强力的后期修音，还有导播组、摄影组、节目组的所有工作人员，包括小颖、阿贵、阿兰、阿俊、小妍、燕少、武迪、阿布、亮亮、阿嘎、小绿、于倩、郑达、Andy、阿德、基伟、Curry、丽婷，谢谢你们的努力，我们打了一场很热血的仗，谢谢。我们去年没日没夜的完成了《森林之王》第一季，然后我们现在第二季也还在奋斗当中。很谢谢一群支持我的好队友。那刚刚小杰都已经感谢过了，我就不再说一次。那我想要感谢我两位老板伟忠哥跟詹哥，谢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提拔、指导还有信任。我相信我们电视人的浪漫就是可以为这块土地做出更多大家喜欢的作品。谢谢。